爱我哋嘅圣花天父，我哋赞美你嘅创造，创造嘅伟大。我哋人算什么呢？主啊，你喺万世以前已经设下救恩，我哋感谢你。爱我哋嘅耶稣基督，我哋赞美你嘅降尊就卑，你嘅柔和谦卑，你道成肉身嚟到世界上。为我们的罪上十字架，成就了救恩。我们感谢赐下救恩的圣灵，你拣选了我们，给我们知罪，我们悔改，我们得永生，并且使我们能够成圣，能够进天国。因为你你万事万物得你的准许而成就。我们现在在这个疫情里面觉得很绝望，但是主啊，你应许过你会将万事都彼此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益处。主啊，你将这个疫情成为一个祝福，给这个世俗的政府翻下这个隔离家居的命令，以致成就爱你的人能够在这几个星期里面毫无藉口，可以安静在家中开始读经祈祷的生活。主，我们感谢你给我们在这个祈祷生活里面感觉与你亲密的甘甜，给我们开始我们圣洁与你亲近的生活。主啊，我们看到很多医护人员，很多在全世界的传教士，他们冒着生命的危险来到为着这些疫情，为着救灵魂的工作。主啊，求你的恩典临到他们身上，给他们知道你与他同在，得到平安，保护他们的健康。让我们知道我们的亲友或者朋友有时有死亡，藉着这个疫情有死亡的时间，我们感到悲伤，我们感到绝望。主啊，你藉着约伯对我们讲了，他说赏赐的是耶和华，收取的都是耶和华，耶和华的名是当受称重的。主，我们感谢你在这个时代我们自高自大，时时用网络将我们个人来到高举。主啊，我亦都感谢你藉着 Zoom 这个软件，给我们在不同的地方用同一的灵能够感觉你的临在，一起敬拜你。主啊，我特别为着今天的崇拜祷告，求你的灵加力给 Peter 弟兄，给他字字真理，句句有力，以致到我们麻木了结冰的心灵能够融化在你的爱里面。主，我们将以下时间恭敬地摆上，求你的灵运行，使我们 满载而归，以致到我们的灵得着饱足。我们将时间恭敬摆上，求你带领你的临在，使到我们温暖。祷告奉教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阿门。我们一起祈祷。亲爱的天父，是感谢你，因为当我们一擘大眼睛仲有生命气息的时候，我们第一句就感谢天父。主啊，我们算什么呢？我们能够活存在地上边都是你的恩典，我们所有的都是我在地上暂管的，真是赏赐的都是耶和华，收取的都是耶和华，让我们安然无恙来到无恙的来到你的面前去献上感谢和赞美，让我们真的更加在这个大气候环境的当中看见生命是何等的脆弱。主啊，真的我们能够在所有的都是你的恩典，就让我们能够在这个时间里面能够将生命来到呈现，将有气息的时候都去赞美，每一分每一秒都去赞美你，愿你的名得荣耀颂赞。
让我们真的不要忘记，虽然在不能够回到教会一起，但不要疏忽了我们需要相应当的来到当立的来到献上，求主你自己亲自悦纳去使用祂的祷告。因为我们知道十难节就已经来到了，我们也都在这个时候特别来思考耶稣基督被钉在十字架上是成就了父神的救恩，能够捆绑了魔鬼死的权势，亦都使我们能够得以帮神和好，并且得着永生。让我们今天在这个时候来思考的时候，那是因为我们看到了很多人在死亡的面前那种挣扎，那种无奈，那种埋怨，那种真的不知道怎么办。但是我们也都感谢你，因为很多基督徒就在这个时候他懂得仰望耶稣基督，他也看到了他们已经战胜了那个死亡，并且能够帮主能够永远真的在一起。我们记得在这个因为我自己画画我很清楚，就很多很漂亮的名画都画了耶稣基督被钉在十字架上。但是我又虽然很出名，他们能够将耶稣基督画得很完美，不过我更加觉得应该要还原回耶稣基督当时被钉那种实际的情况。他是被鞭打，他的面上被人吐了很多口水，他的身里面都是伤痕，他都是血迹。主要这个耶稣这个情况下面，我们有没有想到他所受的苦楚？所以我觉得更重要的就是我们应该看到了他是怎样为我们承受那些苦难的。然而我们就是被死亡所捆锁的时候，我们看不到，我们只是害怕。我们今天的经文里面就是记载着，他说在罗马书第五章第七至第十节，他是这样说的，他说为人死是少有的，为人人死或者有感觉的，唯有基督在我们还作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现在我们既靠着他的血称义，就更要藉着他免去神的愤怒，因为我们作仇敌的时候且藉着神儿子的死得与神和好，既已和好，就更要因他的生得救了。这个经文里面大家都很熟悉，但是他非常清楚地告诉我们基督是为我们死的。你说世界上有没有又为义人为人人死的呢？这里讲到这个义人是一个完全的人嘛，是一个不错的人，所以为什么为他死呢？有些人说不是，有些人都做得不好，不过我觉得应该为他们来到做出一些事。他有白起，有些人都会做一个好像很英雄的行动，但是这种死往完全不能够帮我们的耶稣基督的死相提并论的。因为唯有经文说唯有只有独有耶稣基督，我们还在骂他的时候，我们得罪他的时候，我们骂我们好像地气他的时候，他就为我们死。这个很清楚，这个显明出神的本性，那种爱的本性就藉着耶稣基督的死彰显出来了。更重要一点就是因为他的死而使到我们那个罪得以赦免，由于他的死，所以将我们从罪从一个死的那个捆锁，那个罪的那个权势下面走了出来，得以救赎，而去到了爱子的角度，去到了神的权柄统治之下，我们愿意顺服祂，所以我们得以称为义，称为神的儿女，并且因此而帮神有了和好，免去了他的愤怒。因为耶稣基督的死就是使到我们能够回到神的身边，神说我饶恕你了，
我愿意接纳你做我的儿女。所以这个耶稣基督的死，并且就建立了我们帮神恢复了一种重新的友好的关系，能够帮神来面对面交通，我们得以坦然无惧地来到他的施恩宝座前面求安慰。那我们亦都因着这样而得救。我们首先来思考为什么人这么害怕呢？因为死实在太害怕了，太恐惧了，有很多人就因为这样怕死，而对他人的生而作了一个错误的抉择。我记得我在这个被人去劳改的时候，我的老师也是一个德国回来的一个好的画家。我们大家都被关被斗，并且呢被关被去再出去劳改。有一晚我们好像开训导会的时候，他说他不舒服，回去那个牛棚里面，后来他就自杀了，上吊。我见到他很久没回来，我走去看他，他已经死了，他的脚虽然还在暖的，但是别人都怕得不得了，整个全部的人都害怕，都害怕。哇，那个恐惧，那个死，没人去救，没人去帮他做挽救的工作，大家都怕到咩咁，因为死亡从此笼罩整个呢啲一班咁样嘅人。人真系好咧，就死嘅面前，我连祷告俾佢我祷告嘅嗰种可能都冇。有啲人当然因为咁样而接受咗虚无主义，得过且过，生活有咩意思啫？有啲人选择享乐，丧钟情欲，有些人就损人利己。我们最近都知道有一个女人开着车在佛罗里达州揸成很远的地方，不断地将人家的口罩全部买回来，将那些这样的东西全部拿了，装满了一车又一车，她还一路收集，一路喊着笑，哎呀，我好像做贼一样啊！哎呀，你睇下，我都流咗汗啊！哎呀，我真系好开心啊！哇，我又似抢咗好多嘢啊！一个咁样嘅人，连做人嘅底线都冇咗。另一种就系响死亡嘅另一个相反，就系宣扬死亡。有人咧自残，或许你哋唔知道，响艺术界里边，亦都有啲人做一种所谓行为艺术，用把刀来伤自己的身体。你不要看落去，只不过我只是介绍一个这样的行为艺术，而是我们从这里看出整个人类在文化上面，在他们的文学，在他们的各方面，都在宣扬着这种这样的自残，死的可怕。我们在这个时候也在网上看传出了很多不同的人那种死的那种描述，或者有些东西是使你很扎心，有些东西使你很难过，但是我们知道我们应该怎样正式地面对这些死亡呢？不是因为这样就去自杀，就好像这个犹大一样，他出卖耶稣，他不会说因为耶稣现在一个神的儿子，他要求他得以赦免，而他自己就上吊自杀。当然有些异端，有些这样的异教，各种的神明，特别希腊的神话里面经常讲到神会死又会回来，又再死又再回来，他们将死和生的问题混乱得不得了。更有一些这样的宗教是以为自杀可以直达天堂，是一个直达天堂的直通车。我们知道死和罪的关系是很重要的，死是从罪而来，这就是好像经文里面罗马书第五章十二节所讲的，
耶就如罪，是从一人入了世界，死又是从罪来的。于是死就临到众人，因为众人都犯了罪。死作了王，在人的身上横行霸道。好像罗马书第五章十四节所讲到的，然而从亚当到摩西，死就作了王，死的权势我们看到，连那些不与亚当犯一样罪过的也在他的权下。这个死，这个死的王，这个死的权势若不打倒，我们怎样能够正面地看到了我们如何对待生呢？如何对待我们死后呢？如何对待我们自己的人的前途呢？我们的将来是怎样的呢？所以说这个死亡必须要被打倒，唯一一个办法就是靠耶稣基督定他钉十字架。死被耶稣的死杀死了，这个是马丁路德很出名的一种讲。为什么呢？唯有耶稣的死才能够使到我们从死里面得以释放。但是他的死不是那么容易，我们曾经讲过他的死是承受了很多，他已经将我们全部的罪都背上去，并且钉在十字架上。他经历了很多死亡，我们大家都知道他经历的死亡，我们之前我们知道在十字架上他是 被污蔑的，被鞭打，被羞辱，被出卖，被误解，被离弃。当时你就知道罗马那些兵丁，包括这个希律的，包括那些宗教的，那些人是怎样去攻击耶稣基督。哇，他们将耶稣基督鞭打的时候，他们那个鞭子是带着钩，打了下去一定要出血才叫做鞭，一定要将肉勾出来，以使他真正得到了惩罚。主啊，这些用人没有人道的事，我们看到他们不仅仅是这样，他们还要说，哇， 你知不知道谁打我啊？谁不知道谁打你啊？哇，你不是说，你不是说先知的吗？你不是说神的儿子的吗？他们不但打他，并且还说，哎呀，你是王，还要弄一个荆棘的冠冕戴在他的头上。哎呀，你看看这个像不像王？哎呀，戴得不正啊，再握一握他啊，再插一插下去啊。哎呀，主啊，你知道你所受的痛苦是何等的深。王啊，你不是王咩？他就将一个紫色的桃子装在他的身树边，戴在他的身树，他们在嘲弄他。当他钉在十字架的时候，将他带上去那庐山，将他钉在十字架。你知不知道那个十字架又是用什么做的呢？是几重的呢？原来十字架是用橄榄木来做的。本来我们知道按照历史的考究，它是 T 字形的，打横那条木呢是用相思木做的，都是很结实很重的。耶稣背着一路上到去山上边，他们将他钉在十字架的时候，他的手指都跟到扯埋的时候，他们将他拉开绑住，夹硬将一些很长的钉钉在他的手上，并且将他绑住，然后将他挂在十字架上。我们知道他里面还要 在下面停乘着他的，就有这么多横木，在他脚下面也有少少的木垫住，他就想他慢慢流血而死。那种残忍我们知道他是承受着一种人家想不到的这么大的残酷的折磨，
但是因为他怀着一个无限的爱，所以他能够作出一种无限的受苦。我们从这里看到他是被裸体这样钉在十字架树，我们没有，我们会想到他的赤裸，他的死亡是对着这个魔鬼里面的征战，对帮我们在罪里面所带来的一切的东西，他都要把它钉在十字架树。喂，佢呢个赤裸唔系从嗰阵时候开始嘅，乃系从佢婴孩嘅时候就开始。当佢喺婴孩嘅时候，希律好想要去杀灭呢个新生王，于是佢就将两岁以下嘅婴孩全部要追杀。一个裸露嘅一个婴孩，一个完全系单纯嘅，系赤裸嘅，系一个咁纯洁嘅婴孩，却被追杀。到而家佢临死嘅时候，佢同样系赤裸嘅，系面对住死亡。然而佢系用信服、用坦诚、用赤露，却对抗咗嗰种咁嘅虚伪，一种政治上嘅虚伪。我哋知道点解要赤裸嘅咧？因为佢系表示一种完整嘅、无瑕疵嘅献祭。为什么叫做赤裸的呢？因为他是完全的信服，他成就了神的旨意。为什么他是赤裸的呢？因为他是无罪的身体。为什么会要这样做？因为他所面对的那个征战是整个社会的那种虚伪，包括政治上面的、宗教上面的、道德上面的。政治上的虚伪，我们知道好像希律王一样，他就建一个最大的圣殿，但是你知道这个王那种虚伪，我们都知道罗马政府那种虚伪，他明知道耶稣基督没有罪，却要将他钉在十字架上。宗教的虚伪，那是因为当时候宗教是利用了政治，他们想杀耶稣，这班人定义要杀耶稣，但是他们没有权啊，于是他就要借着这个罗马人的手去杀害他。当这个提拉多要将耶稣的罪名要写在他的十字架上的时候，说这个是有这个嘢，呢个系犹太人嘅王嘅时候，佢哋要提出话唔得，点解要咁写噶？应该写上佢自己讲，我系犹太人嘅王，因为佢哋知道佢哋要杀死嘅呢个系王，呢个佢哋要将呢个罪啊，想推卸啊！我哋而家讲法叫做咩啊？叫做甩锅。啊！将个锅掟翻转头，唔想承担呢个喺个宗教上极大嘅虚伪。佢哋系杀耶稣，但系佢害怕。佢哋同样系一个道德嘅虚伪者，欺骗佢哋，欺骗穷人，欺骗寡妇。他们宣扬的那些道德，实际上他们自己以为自己自以为意，以为做好，但是他们在后面却做得很肮脏的事。当耶稣基督帮救拔一些罪人，医治一些有病的人，他们就要攻击耶稣。但我们从这里看到了他的赤裸是完全坦露，他是无罪的，但是罪藉着这个魔鬼藉着一个罪的权势，煽动的人民掌握着我们那种懦弱怕死，而一起去钉死了神的儿子耶稣基督。当我们是在我宗教的时候，这个这样的责备是很重要的，因为我们信耶稣，我们愿意顺服的话，我们不应该做一个假冒为善的人。
我哋曾经将耶稣钉喺十字架上，而我哋而家假若我哋唔系真真正正喺佢面前悔改嘅话，我哋真系亦都会重蹈覆辙。马丁路德讲得好好，他说在十字架上，基督就是一切罪人之中最大的强盗、凶手、通人犯、盗贼、亵渎神物者、亵渎圣名者，无人能与之比肩。耶稣真的承受了这么大、这么多我们的罪，但是他都信服这样在神的面前能够为救赎我们而死。所以在罗马书第六章十二节到十三节说，所以不要用罪在你们死的身上作王，使你们顺从身子的私欲，也不要将你们的肢体献给罪作为义的器皿，倒要像从死里复活的人，将自己献给神，并将肢体作义的器具献给神。基督与魔鬼是作一个实际的较量，是一步一步作去这个较量。他从他出来传道，这个道成肉身的耶稣，他通过了他治病赶鬼，他已经是一步一步要每一次里面他都是作一个很大的较量，对抗宗教领袖的那种攻击。他从来不会说侧侧膊就走了过去，他怎样，他对着那些律法师就说，你们有祸了。他说法利赛人你们有祸了，假冒为善的宗教家你们有祸了。耶稣他也是经常在安息日里面治病，他们说他们违背了他安息日。他曾经讲过他三日里面将圣殿建起上来，因为这个圣殿在六十四年才能够建好的。他说如果你们将它拆毁，我在三日就可以将它建重建。他们说没耶稣不能够遵守摩西的律法，因为摩西律法说你不能够吃血，但耶稣说要人就说你要吃我的肉喝我的血，只能够得到永生。约翰福音第五章，神作事，我也作事。耶稣基督是这样说，他是说那些人就攻击他，说他自己帮神所以同等，但是他们不清楚，或者他们有意去否定耶稣基督。耶稣基督甚至在约翰福音第八章说，我们的父，他们说我们的父是亚伯拉罕，但耶稣说你们的祖宗从远处看到我的时候就很开心，就很喜欢。他说你们的父却是魔鬼，因为你们是撒谎的。从整个里面看出了他的争战，他的较量，他就一步一步得胜，走上了十字架得胜。所以他就讲到在希伯来书第二章十四节讲话，儿女既同有血肉之体，他也照样亲自成了血肉之体，特要藉着死败坏那掌死权的，就是魔鬼，并要释放那些一生为怕死而为奴仆的人。怕死而产生了很多新的错误的观念。在十字架上，大祭司耶稣基督就使到神人得以和好，因为他当他被钉在十字架上的时候，在经文上讲，在路加福音二十三章四十四至四十六节话，那时约有五正，遍地都黑暗了，直到新初，日头变黑了，殿里的幔子从当中灭为两半。耶稣大声地喊着说，父啊，我将我的灵魂交在你手里。说了这话，气就断了。那时候是从三点
从上中午嘅十二点至到三点，突然间全地黑暗，殿里边嘅幔子就系嗰个殿里边从即个圣所到至圣所之间嘅幔子，嗰个幔子系好重，要三百个人才能够挂得上去嘅，但系佢嗰个时候就裂开咗两半，呢个就代表耶稣基督嘅身体为我哋擘开。所以罗马书第五章嗰度讲到话，现在我们靠既靠着佢嘅血清义，就更要藉着他免去神的愤怒，因为我们作仇敌嘅时候，且藉着神儿子嘅死得与神和好，既已和好，就更要因着他的生得救了。我哋开始有咗新嘅生死观，因为我哋已经离开咗呢度，因为我哋无论系生死都是以耶稣基督为主的，我们要被圣灵完全地抓住，我们的生死观改变了，我们不是怕死，乃是我们要渴求一个永生。所以加拉太书第二章说，第二十节，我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并且我如今在肉身活着，是因信神的儿子而活，他是爱我，为我舍己。我们受浸已经死去，是帮基督一同去死的。尽管我们虽然是受了浸，将来亦都还会去死，但是这个帮那些要取死那些人，那种死是完全不相同，因为我们的死是迎接着新的荣耀的身体，我们的死乃是跨越了那个死门，要与主同坐而席，永享永生的福乐。永生不是过去的重复，而是有新生命的样式。所以我们要藉着洗礼归入死，和他一同埋葬，原是叫我们一举一动有新生的样式，像基督着着父的荣耀从死里复活一样。我们的生已经不是过去的生，已经是一个新的生，是一个有新的生命，而我们要懂得我们要真是一举一动都有新生的样式。不要我们现在就还好像过去一样，信了好像刚以前一样，都是这么撇，都是这样，无凡事都是从自己的出发，到一切难处的时候就无奈，就叹息，就不懂得去仰望神，不懂得不知道神继续跟我们同在。正如好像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对那个愿意悔改的罪人说，今天你要同我葬在乐园里面。是啊，虽然他是死去，但是他已经帮主同在乐园的，这个是一个极大的应许，也都告诉我们我们的身到底是什么回事。最后我用这个经文来到勉励大家，就是加拉太书第二章二十节，我已经与基督同钉十架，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并且我如今在肉身活着，是因信神的儿子而活，他是爱我，为我舍己。我们同心低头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我们感谢你，因为你藉着你的爱子耶稣基督为我们而死，将我们那种这样的那种仇恨，那种这样的怨恨，我们那种自私，那种损人利己，我们这样真的背离神的一切的一些罪，都钉在十字架上，使得我们坦然无惧能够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我们感谢你，我们愿意重新以着基督为样式去生活，去面对在这个
疫情很难的时候，在这种这么重在不断在疫情在射在扩散的时候，我们不是怕死，但是我们愿意在这时候将耶稣基督复活的见证要见证出来，让我们大家一起懂得死亡的权势已经耶稣基督作的捆绑将它打碎，唯有我们思考耶稣基督，我们才能够得着永生。我们今天祷告不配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我们同心一起领受从神里面来的祝福。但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的慈爱、圣灵保惠师的感动交通团契，从与众弟兄姊妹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们。阿们。